朋友们啊，大家好啊！我是从来没有想过这个 PVC 管子和这个废弃的这个电池啊，还有这么大的用处。咱们有什么用处呢？大家来仔细看一下我是怎么操作的啊。先将这个管子呢，咱们给它剪断为多长呢？这就是2节这个电池的这个长度啊，就这个位置。咱们把它给绞掉啊，就这个位置啊。好，就这么长啊，这就可以了。咱们呢，将这个电池呢给它塞在里面，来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咱们小时候应该经常玩过的啊。你看，现在就给它装在这里面了，但是它有点松垮垮的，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给它缠绕上咱们的这个胶带或者是生料带。我们呢给它缠绕一遍。好，再给它装进去。就这个样子啊，刚刚好。然后咱们再缠另外一个。好，这个样子呢，给它装进去了，然后咱们再去找一根这个线啊，找一根这个线，将这个线呢，咱们给它绞掉啊。然后咱们将这个线呢，给它包在这个位置啊。好的，咱们这个时候呢，这就把它给贴好了。贴好了之后呢，然后咱们再将这个给它剥掉。这个东西有什么用呢？这个东西，像我们把这个制作好之后呢，有什么用呢？比如说像咱们这个 LED 灯坏掉了，咱们把这个盖子给它打开，怎么用呢？来，大家仔细看我的这个操作哈。将这个两端直接给它这样给它短接一下这样给它碰一下。好，这个是好的，这个是好的，这个是好的。OK， 好的，好的。好，这个不亮呢，也就是坏掉了啊。那咱们再来试一下上面这个。好的，亮了。这个小方法非常的有用。如果说学到的朋友们可以点个免费的双击关注感谢大家的观看。